米其林餐厅哦，快来试试看。东乡台菜，餐厅摆设简单风雅精致，东意飘香的匾额凸显名字。小菜小朋友超爱的，冷盘前菜来盘前菜，香辣小卷加细加带卷，大片乌鱼子，神锦海鲜羹很香甜可口，超大的鱼翅哦。香酥芋头鸡是必吃菜单，香酥虾卷酥脆可口，清蒸石斑大条的哦。盐酥全鸭也是必点菜单哦，肉有够松的，一拉就散了，筷子都能拉掉，超好吃。手路菜风肉加面线，大大的干贝赚钱一大倍。胡椒盐白虾，香酥小卷很像鱼，非常好吃。菜头树薯肠子汤，奶酪小白兔，老爸生日蛋糕。快拍啊！快拍啊！